哇，长这么好！你看，好巴适啊！这个是豇豆，四季豆，这个是南瓜。南瓜2种南瓜，这个是黄南瓜、弯弯南瓜，这个是大南瓜、圆南瓜。你这个就中间的，快看这个根根在多哦，根根。这个是南瓜吗？南瓜好嫩多，好嫩多，根根好发达，好漂亮哦。哦哟，底下口都有水，看嘛。哦，腐烂了。来，看。哦，烂了。好快，这个肥效大不大哇？嗯。它一烂完了哈，它的温度就降了。啊，很多人还担心烧根，你看长那么好。剁个胭脂，捞出来把叶子撒在面上，团转一下点碎泥巴，尽可能保存水分嘛。哦，都要浸干点。首先这个窝团转要高，中间矮。它水团转来了也好，就是露水也好，落点点雨也好，全部这些吃到水流，吃到有水分流。就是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呢。这个话呢，这个老法，这个呢就是纯给生产了。现在该做这些菜用的了。我觉得早就做好准备这些噻，这个是窝肥。哦，你相当于把它那个底肥给它做好。就是啊，我每年都是我的瓜瓜小菜都是做的，我不得用肥的。啊，可以，这很原生态。我就把肥背到半边。首先我的不背肥料。哦，你都自己做肥料。可以。轻肥哦，这个轻肥是最好的。可以吗？那个是纯天然的。是啊。哦，就把它砍烂，就是在底下面一层。哦，轻肥哦，越轻越肥。把平面上的火肥撒一层。哦。这个是当锅里肥，火肥当锅里肥哦。那它加的锅里噻的。而且那个火肥里面还含钾，还含钾肥。含钾呀，有碱子啊，很碱性的。这就是带土了，你看。哦，把刚才挖的那个松软的土盖一层。跟你说嘛的，它是一烂了，它是个泥巴就要发热，你撒的籽发芽更快，给它升温的。哦，它发酵的时候要产生热量。有热量啊，要发热呀。哦，然后你上面又盖了层土，它又不得烧根。不得烧根啊，好啊。哦，好办法，好聪明你们。自己想嘛，想这些道理嘛。哦，就撒进就可以了，一窝点几颗。这些你点几颗，就多了嘛，就扯一个就是了。多种多收，我就要多撒点。我宁愿扯来斤，我就不得不兜，你晓得不？哦，免得浪费时间。如果点少了没长起来就麻烦了，嘎。不兜就不好嘛。你看，四季豆这个就是黑米米，是乌格格，好吃。你也点的头啊？点了团转噻。大个大档的点这么多品种。哎，我的品种就多哟。土湿润就不淋水。盖好厚。就盖得好厚，只把籽淹到就是了。哦，盖个1厘米差不多，嘎。这哈儿就要细致点哦。要抓细的，这些实质只要剪瓜。就是给它升温。哎，还合适吗？你看刚好。你看可不可以嘛？非常好，可以。你明早就来看，你就扯的露水这个薄膜高头全部是露水组织哦。露水这个它的露水一拍，它落下去，底下泥巴浇实的。哦，它又保温又保湿。像打比像温度高了哦，你还不是要来检查到啊？高了就要晾个。哦，让它透下气，降下温。不降了，至少是要烧烂哦。是苗子起来的话，苗子就要烧糊哦。但是有这个讲究哦，掌握到温度啊。你看，把露水抠下去当那个脱衣啊。哦，温度好高。好烫哦！就这么揭开，这哈儿要揭这么开哦。因为晚上要盖。保温儿的，你看，今天就来揭开不？哇，长这么好！你看，好巴适啊！你想，我看一下，这个是豇豆、四季豆。红豇豆这个人。哦，边上的都是豇豆、四季豆，这个是南瓜。南瓜。好不好的？底下一腐烂就下线了，嘎。这成活率很高，嘎。高，豇豆升起要快一点，哎呀。这好高了，豇豆。你看这个，同样的呀。
同样的这么做，同样的它是这么生呐，会看哟。哦，这个也长得好啊。好安逸啊！娃儿们，你讲简不简单？妈从小就是这么做的，两天苗，这个就要取了这个架架，取了就要把薄膜塌下去，你看的。做小菜就是这一步最细致了，不行大意就不得行了。哦，这里有点南瓜，要你这么个动动，手轻轻的把它这么捞出来，把叶子散到面上。哦，好，团队呀，点碎泥巴。你反正有个苗子的地方，你都把它剁个眼子，把它露出来哦。这一步结了薄膜，晾了苗子了，这个就是最细致的活路。你看，就这么做的。这个我还要帮助他的。把它它的米哦，它的瓣子就成瓣子了。对。哦，你要帮它取掉。哦，就把它取掉。哦，把它弄扶正。你看，它下巴都把它捋过的。娃儿嘞，这个好乖，这个就是余秋时期就这么长一个的。哦，好吃的很呐，老怕这些，它容易。就这道有点麻烦。剪这小洞洞嘛，要垒，看转垒起，而且为的是像这些要吊起，看你要车子装到好多嘛，我约到去20几个、20-30个。平时喂个羊丝，除了你们老去这个，我都是喂羊丝，我也吃到好多呢。再好吃，你一顿你吃2斤嘛，嘎。我是反正冬天这头我是没吃好多米的，没吃好多大米的，我全是吃菜的。勤快，做得有吃又有卖，你讲好不好嘛？养生也有，你看，像这个天啊，这个夏天了，有这个霜叶再死几天，再死个1个礼拜嘛，这个霜叶也得来熬水也吃掉。就现在这么下面也可以吃啊，这么嫩。好，哇，就是这个是护霜哦，你看，手安逸啊。二姐就要来给我剪，我不要她剪了。哇，好嫩啊，这个桑叶嘎。又干净。娃儿嘞，你快看好梦噻，好大板的叶，一开才2天，你想？哇，长得好快啊嘛，这个。再过几天，它从出叶了，这个新都从出叶出来就定苗了。1窝60根，多的去就扯嘛。扯了不要了？要啊，好可惜哦。这个好乖呀。这个黄瓜秧我就不得浪费了，黄瓜秧我要攒起走，而且好会养生啦。而且热天的热了5、6月间，那些鸡鸭子啊，热了扎起嘴巴出去，你一起给它砍一盆子去，它吃吧，它就顾到心当，它嘴巴就不得扎起了，就凉快。降温啊，你说嘛，还是跟你人要吃冰淇淋呐，小布丁那些。哦，你好奢侈哦，黄瓜都是盆一盆的喂。